网友校花香还是野花香发来了一个故事，在他看来啊，这可能是他这一辈子下的最惨的一次了。那天晚上，网友睡着了，家里这个灯啊也都关着啊，特别的黑。可是睡着睡着，他却感觉到他左边有人打呼噜的声音，而网友的老公呢，却明明是躺在自己的这个右边，而且网友此时此刻呀，还正躺在她老公的这个胳膊上，吓得网友啊一下子就清醒了过来。与此同时，她老公啊突然用手捂住了网友的这个嘴，意思是让网友啊千万不要出声。她也发现了旁边有人。等到网友会意了之后啊，她老公呢就慢慢的松开了网友，然后蹑手蹑脚的慢慢的下床，朝着厨房走去拿菜刀了。而网友啊就这么静静的躺在床上，一动也不敢动，整个身子啊都处在极度紧张当中啊，连大气都不敢喘。就在这时，网友旁边的那个人停止了打呼噜，身子稍微的动了动，然后就把手从网友穿的这个睡衣领口啊伸了进来，来回的就这么摸网友。当时网友啊整个人就蒙住了，耳朵呢也是嗡嗡的响，这个眼泪呀不由自主的就流了下来，但是却也一点都不敢动啊，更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心想着呀这个时候保命要紧，就这么忍着吧，千万不能打草惊蛇，要给自己的老公啊多争取时间，等老公拿菜刀进来了，就能一下子制服这个人。可是等了半天，那个人呐就快把网友摸了个遍了，她老公呢却还没有回来。网友脑子里啊一下子就冒出了一个念头，这会不会是个团伙呢？会不会自己的老公已经被其他的这个团伙成员给制服了呢？于是网友啊直接就甩开了那只恶心的手，跳下床冲出了房间。果然外面的这个客厅里啊已经没有了她自己老公的这个身影，厨房里边也没有，但是从来都不关的这个厕所门在此时此刻却紧紧地关着。看来啊自己的老公是已经被制服在厕所里了，但是整个屋子里啊却一个歹徒的身影都看不见。网友就走到厕所门边上啊试了试，这个门打不开，吓得网友啊直接打开大门就跑了出去。网友家住的是那种老式的筒子楼，这一条走廊里啊有很多户人家。网友怕歹徒啊也跟着追出来，所以就跑到了离他们家最远的那一户人家的门口，然后开始挨家挨户的这么敲门求助，敲了好几家，终于有一户人家开门了。这家呀是一个餐馆的员工宿舍，里面住了好几个人，而且都是男的。这帮男人呢手里还拿着扑克牌就跑了出来。网友啊连哭带喘的就对着这些人呢说自己家里进了歹徒，求大家呀救救自己的老公。那几个男人呢有的在报警，有的呀就回去拿了些家伙事，然后就跟着网友往他们家走。可是等他们踹开了网友家房门的时候，却看到了网友这一辈子都忘不了的那种惨状。然后网友的梦就醒了。